蓝营地方首长现在看得出来轮番带财，比如说包括了许淑华县长，他到了中国大陆签订了10.25亿元的农产品订单。那么稍早之前的台东县长饶庆龄参加了这个大陆海峡论坛之后，结果对岸开放了凤梨世家可以输往中国大陆，所以其实这个对今年来讲的国民党来讲，蓝营来说，要跟对岸重启交流，其实是有利的，还是得靠蓝营啊，不是吗？关键在于说，现在两岸这个所谓的互动那得利的是哪些人？比如说好，南投是茶农，对，这个台东是世家农，对，好，那这一些人，他能够让国民党因此选票就暴增，然后呢当选吗？目前还没办法。就说两岸的红利，这个我相信啊，这个在国民党执政是有在的这个县市优势，就是可以跳过陆委会，跳过农委会，我们中央因为中央不会去做两岸的互动，现在变成说地方政府自己跑去处理这个两岸的这个农产品的经贸的这个往来那这样的东西其实以前一直都有人在做啊，马政府的时候，陈菊也是跑去对岸，是啊，宣传他们高雄的农产品啊，赖清德也是啊，所以我必须要讲这个在对岸对台湾的我们讲所谓的善意这个善意是累积于两岸的互信之间，对，那如果今天有敌意是也是累积于两岸的不互信之间所以互不互信很重要，可是呢现在如果变成说是我跟国民党的县市长可以有这个互信，我跟民进党的中央以及地方的是没有互信，那这个国家其实我是说我们跟对岸的这个互动当中其实会有一个叫做平行世界那这个平行世界对谁有利？好，农民能够得到帮助当然是很好的，可是对选情会不会有利呢？那是一个问号是一个问号。为什么？其实你知道最近网络上很多人都在传那个什么14岁的小朋友讲什么台湾中国一边一国的这种影片现在的年轻一辈你看这些茶农也好，世家农也好，不会是年轻人大部分都是在地，然后呢，很久很久的他们其实在意的就是我的农产品卖不卖得出去。但是年轻人相对来讲没有那么多的经济压力的时候，他想要的是什么？他想要的是自我的实现现在台湾人很多人不想去对岸求学其实对岸是很鼓励台湾的年轻人去对岸去读书的对，但是不多。为什么？因为现在很多人说，你知道有一个那个网络上他们调查，他说：“哎呦，我去那边的话，会不会我的什么什么都被监控会不会有安全的问题？会不会我以前骂过这个共产党，然后呢会被抓这是年轻人现实考量的问题。所以我说这个是两个层次农产品的交流本来就应该，我们两岸没有。就现在我们还在 ECFA 的框架下面是对不对？这个蔡政府说我们从来这个不求这个对岸，好，请把 ECFA 停下来，请把 ECFA 停下来。就说民进党中央政府明明在享受 ECFA 的红利，可是呢，他却要否定两岸之间的贸易往来，然后呢，还不断的强调说，哎呀，去跟中国大陆做生意是什么什么什么赚红钱有没有没有？现在都很多很多人，你看对。很多的艺人歌手，你去对岸做生意，然后去身边表演，还要骂你赚红钱，什么跪着舔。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大可不必真的大可不必。我觉得这个本来就是长期从90年代开始两岸恢复交流以来，慢慢的这个台商也好，或者都是两岸善意的累积的一个种子。就是最近那个在什么样的种子种什么样的种子开什么样的花啦。那如果今天你种的是恶意的种子，就两边都是在彼此是有敌意的话，那开出来当然就是军事演习或者是两岸兵凶战危所以我觉得能够多开一些善意的种子，把去播种也好，或是有一些互动，这对台湾绝对是好事。可是呢，可是重点就来了，现在的对在选举年民进党不会去，他会把这个东西叫做是操作成两岸到时候我们讲很麻烦的是，搞不好到时候会有人拿什么国安法、反渗透法来处理，这是国民党现在这些执政的这个县市长要很小心。2019年有王立强，对，有这个什么什么共谍向心夫妇有没有？到现在4年过去了，王立强证实是一场莫名其妙的乌龙，还要被遣返回中国大陆，然后呢，向心夫妇还在台湾限制出境，还案子还没审完，但是他一审是无罪，
所以我说这一些状况在大选年会不会在如法炮制，这才是我们现在要关心的。因为国家机器现在是在谁的手上？我想这些地方的这些经贸往来我们都非常鼓励，可是不要忘记了，民进党非常厉害，非常会选举啊。这是我觉得国民党的执政现实也要特别谨慎，因为在两岸的互动往来之间，他们如果抓到一个小把柄就给你做出来说，哎呀又抓到共谍了，这个我就要特别小心。好，第二个小时大新闻大曝光，除了伯基黄明跟我们一起讨论之外呢，我们也欢迎这个柯文哲办公室发言人陈志涵，嗨，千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以及强哥罗志强，大家好。好，那我延续刚刚的话题，我直接先请教强哥了。的确，来看到这个民党政府呢又挡又卡，那最终还是同意了马英九基金会邀请陆生来台。那么这段期间，此时此刻他们还在台湾参访，十五号就已经来到台湾交流。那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萧旭曾说呢，这次台湾行替两岸和平交流带来效应比想象中大，陆生能够快速的融入台湾。昨天看棒球替球队加油，透过饭店的电视看到76的活动，好。他们透过此行感受到台湾的活力，如果不让陆生来，怎么有办法让他们看见台湾的美呢？好，不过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了陆委会这一头，就说金夏永渡停了3年，要复办了，有一年好像2018年吧，我去小金门主持的，反正就一年他们游过来，一年我们这边游过去。好，现在要复办了，陆委会说支持两岸体育交流的友谊互动。但陆委会现在表这个动作就表示说，我们都没有在挡啊，两岸交流、两岸对话，我们都没有在挡。不知道啦，刚好是不是因为这个陆生访问团这段时间在台湾，一方面呢削弱陆生访台，还有包括我前面特别提到了两岸这个签订订单这样的个红利。陆委会的做法其实蛮好看穿的，是不是？其实啊，我看到这个马英九啊，终于让我们的陆生啊可以来组团来台哈，来去展开交流啊，心中是万千感慨啦。就像我觉得那个萧旭曾讲，就是说，你看那些陆生来到台湾，这就认识台湾的开始啊，就是两岸的人民，我们可以互相了解。那这些所有的交流、接触、沟通、认识，不就是一个又一个的和平种子吗？我前几天跟马总统陪马总统去公祭，好，然后离开的时候，我就是抓个空档跟马总统说，哎，马总统有件事我一定要跟你说哈，我说我最近遇到很多的台商，都要我跟你说一声谢谢。那马总统说，哎，谢什么？我说，因为过去这些年台商在大陆哈，他们遇到一个很艰困的处境，就在你执政的时候，哇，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啊。所以到哪里去，其实台湾民众在大陆是很受欢迎的，大家觉得，台湾人那种感觉是很亲切的。可是民进党操作的反中仇中这几年累积下来，大陆那边被民进党煽起的很强的对立感，而这对立感我们在台湾不会感受到，但是呢，抱歉，生活在大陆的台商，生活在大陆的台湾的人民就感受到了。他说这些年来他们有感受到这个变化，实际上让他们在那边其实是觉得蛮辛苦的。可是呢，他说直到马总统去访问大陆，透过媒体，大陆媒体也全面的报道，然后去看到马总统在对于大陆的那种发自内心的和善友善，以及对两岸关系、两岸和平那种热切的期待，他说那个心是融化了很多大陆人民的，所以他就觉得，哎，马总统去访问之后，两岸之间那个所谓的对立，跟那个所谓的我们讲那种僵硬的这种敌视感，大幅的下降。这就是我觉得我所有写的一篇文章，我说马英九才是两岸和平的定海神针啊！你看他就是以他的身体力行，然后来去告诉大家两岸和平的重要。我们再来看这次的那个陆生来到台湾啊。我一来是感动，二来其实真的也是非常的叹息。你知道在马政府的时候，陆生来台最多的一年达 4.2 万人，四万多人，亲爱的民进党，他让陆生归零啊，归零啊，从 4.2 万人变成零，你看那个鸿沟多么的大，差距多么的大。你要知道，我以前当马总统的这个副秘书长，在总统府的时候，
马总统就跟我讲，他为什么那么积极努力的促成两岸之间学生的往来跟交流。他跟我说一句，他说你怎么知道也许有一天国台办的主任是大陆到台湾来的留学生，你怎么知道有一天会不会大陆的领导人是到台湾来的留学生，那你怎么知道会不会有一天我们的陆委会主委是台湾到大陆的这个去那边求学的，那你怎么知道我们未来的总统是不是有一天他是曾经到大陆去求学的。他说你要确保双方的和平，这不就是最好的确保方式吗？当我们两岸的人民能够互动往来交流互利，然后增加彼此的善意循环，那我们就可以确保今天不会发生这种兵凶战危的事啊。我讲这不是空口白话，我直接讲啊，我就问各位嘛，马总统执政那八年，中共的军机有越过海峡中线吗？没有啊，更不要讲说还在台湾的所谓的我们的港口门口围台军演，没有啊。台湾那时候有要需要讨论兵役延长一年吗？没有啊。有一天到有美国的政客或其他国的政客来这边跟你讲说，哎，你们台湾人啊，我们每个人都要发 AK-47 到你家去嘛，有吗？你有听到说今天在以前和平成平的时候，这些我们看到我们要担忧的事情它没有发生啊。我最后做一个小小总结啦，我在去环岛那个徒步走路，我走了1400公里，走到两个脚的脚趾甲各掉一片，徒步走路哦。我走到台东，我就看到一家海产店，好大一家海产店啊，结果呢在卖便当，空荡荡的，完全没有人。他说以前马总统那个陆客来的时候，他左边一家右边一家，三家生意好得不得了，现在两家倒，剩他一家改卖便当。他说你没有看到今天国民党执政的时候两岸的那个所谓的繁荣的那个龙井，你没有办法珍惜当时那个两岸和平的成果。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关键的理由，有中天有真相，只有中天不畏权势敢说真话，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说真话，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分力量。